有啥物代志，你直讲啊！总经理，你拢唔知呢，叶山自从华裔做组长了后，大细项的代志常常咧出错啦，而且足侪代志拢是阮遮的组员咧替组长卡袂。你即马是咧讲啥话啊？伊讲的是真实的，原本阮是想讲伊拄入来，还有一寡代志较无实，啊，毋过过无偌久，代志就毋是安尼啊。就是讲啊，大家拢是人，谁袂去犯错？ 但是啊，大家也无出错的时阵，组长拢甲代志送互你，拢甲伊家己无关系，这个毋是头一届啊。虽然罗业务处理嘛无偌久，啊，毋过阮拢知影伊做代志真认真啊。啊，拄则听伊讲日记的问题，我无啥相信是罗业务犯害创误啊。我再讲啊，重要的案件，明明是组长当初甲你真心甲人计较的，罗业务只不过是一个挂名的无案尔嘛。 啊，若要讲向上清楚规个案件内容，那组长知尔。所以即摆重要的单，我想甲进前共款啊，是组长家己不唔对伊，我甲问题煞别人，这是严重性的差别啦。你是讲啥物啊？哈，我无讲过你甲动作要教育，你是要安怎？你两个动作好欺负哦。罗业务，我想要听你的想法。钟经理。 我知影我是泉州内底上菜，我毋敢讲啥，啊，毋过我嘛有目睭，我嘛有感觉，即届的状况就甲两个前辈讲的共款，其实是组长哦无愿意承担伊家己的责任啦，拢甲责任撒互伊骹手的啦，我想即届的情形哦嘛是安尼啊。罗平安，你自头至尾拢讲啥话？ 进前的问题虽然是可能我唔对啦，不过这个是重要的单啊，我无可能犯同款的错误啦。你即摆意思是，你过去的错误拢是你家己的唔对，对？志成，我唔是迄个意思啦，我的意思是，你的记录，我无可能阁相信。啊，区长啊，你慢慢徛伫遐，你把它做正正，我是唔是去甲我靠，你甲你讲知影好，对无？知影好啊。 还佫有恁两个啦，无代无志，才一个就创啊！还佫有你罗平安，你自头至尾拢讲啥话，为什么你要讲袂成？为什么啦？啊！副队长，所有业务，你会当等于上班啊，无你的代志。是。是的啦。 罗平啊，你过来过来。是，组长。来啦，这是这摆重要的单啊，啊你摕好呢。顶头原本是写你罗平安负责这个案，啊今摆哦，我会安尼加班，就是因为你乌这个坑啊，我甲你补啦。我拢顺过啊，应该是无啥物问题啊。多谢组长。好啦，啊你等下哦。 甲这个单摕去区长了后，你也甲看好呢，爱互伊顺利出货哦，送到航空站，毋送去重要去呢。好啦，单去区长，啊，出货爱去航空站，啊。对啦，对啦，好啦，安尼无啥物代志，你等下处理你的嘛好转去啊。好。 是淡薄烦恼呢，这个总经理现在副总啊，伊会甲家己的朋友留去身躯边无哈？你即摆才想着，会惊？我才袂惊，会惊你头啊！我是比较好奇哦，是啥物来做咱叶山的组长？哇，恁两个安尼看是要创啥？ 好啦，啊，如果是你的话吼，我勉强会使接受啦。对啦，我嘛是啦。哦，即届好佳哉有恁两个哦，安尼甲我斗相共啦。替我伫总经理头前讲遐的话哦，啊若无。
我绝对强石头路的啦，真正就多谢恁啦，真正就多谢的啦，多谢。别啦，莫再客气啦，干杯干杯。进来。先坐啦。那边对我真客气啦。我知影你找所有部门主管来开会，是要针对我的代志吧？所以现在是怎样？是要扣我薪水，还是要我加班？先坐下再去讲。曲艺，你感觉你家己够有适合这只云头了？你怎么问我这句话什么意思啊？我感觉我最适合的啊，而且之前你嘛看过我的履历。较要用我，毋是吗？起码跟你问我这個。那你表示我真正来破大啊？是错。你讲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知影真正我唔对，我会承认嘛。不过承认拍过有时错嘛。上无我知影我唔对，我会改啊。我知影，你真认真嘛，真拍拼，想要适应这个工课。也毋过你最近上班的状况，也阁有一百出的差错，我感觉这个工课可能无适合你。我这个做总经理的，嘛无法度甲你斗相共。你讲你无法度甲我斗相共，即摆你的意思是，你要叫我走？可能跟哪会当安尼啊？俊逸，念爹，咱两个是好朋友。我希望你会当家己辞职，我无想要让你这歹看，甲你开导。志成，你既然感觉咱是好朋友，安尼你应该去了解事实，替我争取，替我辩解啊！我身为组长啦，下骹员工我管无好，迄是我的问题。但是为着这件代志，你要叫我走，安尼嘛讲袂得过吧？而且这个问题，嘛根本毋是我出差错，迄是伊的罗平安害的呢。那是要走，应该是伊毋是我啦。但是我已经调查了真清楚，罗平安敢那是经手送物件的人，敢会一点仔关系都无。所以你干嘛去相信一个你才拄识识我啦？你煞无爱来相信我这个做你的兄弟的。以我的角度，我嘛真想要相信的。也毋过讲归讲，输归输啦。每一个部门的主管的意见，我拢爱尊重。既然大家安尼决定，我嘛无法度。俊逸，你真歹为难我。